港天氣潮濕，不少人都有皮膚病的煩惱。今天就想跟大家講一種常見的皮膚病——塵麻疹。塵麻疹亦俗稱風爛，有大概兩成的人一生之中都有試過患上塵麻疹的經歷。塵麻疹的特徵是突然間在皮膚多處出現一片片類似蚊咬的腫脹風團，起病和消退都很迅速，發作的時候痕癢明顯，而消退之後不留下痕跡。塵麻疹可以分為急性和慢性，它是一種過敏性的疾病，多數在接觸到過敏源或者刺激之後發生。急性塵麻疹多數可以找到病因並且可以治癒，而如果塵麻疹反覆發作超過6個星期，就算是慢性塵麻疹，它的病情可以持續幾個月甚至更久，而且較難找到發病的原因，所以我們需要積極治療塵麻疹，以免病情由急性轉為慢性。除了在身體多處出現風團之外，塵麻疹亦都可以引起其他黏膜組織的過敏反應，例如出現面部的腫脹、一些消化道的症狀，例如是肚痛、嘔吐等等。而少數嚴重的患者亦都可以因為喉頭水腫引致窒息，危及性命，所以我們不可以忽視這個疾病的重要性。塵麻疹在中醫稱為隱疹，中醫可以通過服食中藥、外洗、針灸等等多方面治療塵麻疹。一般輕微的塵麻疹不經過治療都可以自行消退。根據個人體質不同，中醫師會以辨證論治的方法來開出不同的處方用藥，亦可以配合外洗的方法來緩解症狀。我們主要會以風團的顏色、伴隨症狀和發作的時間去判斷它的症型。另外，發作期間用針灸治療亦有一定的功用，透過針刺全身的穴位，調理一身的氣血，可以做到驅散風邪的作用。而慢性塵麻疹的患者多數可以透過服用中藥改善體質，從而減少發病的次數。在塵麻疹發作的時候，我們可以輕輕拍打患處來止痕和舒緩腫脹。如果風團顏色偏紅，亦都可以冷敷患處10分鐘嚟做到同樣的效果。而痕癢明顯的話，我們可以按壓曲池、合谷、血海等等的穴位。首先，急性塵麻疹最重要是避免接觸致敏源。當我們知道致病的原因，短期內避免接觸可以令塵麻疹暫停發作，較易做到根治。其次，因為塵麻疹可以由食物過敏引起，在日常飲食上需要戒食一些發物，例如是海鮮、牛肉、堅果類等等。一些較濕熱的水果，例如是芒果、荔枝、龍眼等等，亦都應該少食。而一些辛辣刺激性的食物，例如是辣椒、蒜、酒等等，亦都會引起皮疹的發生。另外，我們應該避免皮膚和外界有過多接觸和摩擦，包括沖太熱的熱水、穿緊身衣服、運動之後沒有更換乾爽的衣物、接觸到寵物的皮屑等等。平日亦都應該要注意氣温的變化，而且避免環境過度潮濕或者乾燥。請訂閱我們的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按鈴鐺啊！